凤凰台上一吹箫，寸寸微云。贺双清，清代。寸寸微云，丝丝残照，有无明灭难消。正断魂魂断，闪闪摇摇。望望山山水水，人去去，隐隐迢迢。从今后，酸酸楚楚，只似今宵。轻摇，问天不应，看小小双清，袅袅无聊。更见谁谁见，谁痛花娇。谁望欢欢喜喜，偷素粉，写写描描。谁还管生生世世，夜夜朝朝。暮霭沉沉，夕阳低低，天空的浮云萧萧长长，落日微光忽明忽暗。你行将远去，我心中愁绪实在难消，真叫人肝肠寸断啊，连精神也恍惚起来。望着远近的山山水水，送了你一程又一程，你终于走出视野，只剩下隐隐青山，条条绿水。从今往后，我内心将满是心酸苦痛，再也忘不了令人心碎的今宵。长天青碧高远，你的行踪谁人知晓？问天天不应，可怜我柔柔弱弱，无依无靠。谁知我辛辛苦苦，谁怜我嫩嫩娇娇？没有欢欢喜喜，只有彻骨的思念，无尽无聊。一个人偷来素粉，在红叶上写写描描。我愿就此思念下去，哪管他生生世世，夜夜朝朝。此词上天书，依依惜别之情，并设想别后自己一人的孤苦凄哀，下片自道身世更为悲苦。这首词写景处，景景有情；写情处，情情难易。虽从女方立意，而两情坚贞历历可见。全词创造性地运用了20余处叠词，读起来仿佛听到诗人在悲悲切切地诉说，呜呜咽咽的呢喃，言虽尽而意不绝。